闺女高3，儿子高1，早上6点半到校，陪读妈妈以后都要5点起床做饭了。天冷，大家都开车送娃，提前出门不堵车。儿子要吃麻辣香锅，要了好几天了，正好今天冰箱里有生菜，杂七杂八打兑一下，明天早晨吃麻辣香锅。该洗的都洗了，然后这个金针菇明天早晨再洗，放到一起，咱早晨不慌慌的弄的。大虾、鱼丸、牛肉丸，这还有一袋大袋的，把它给泡上。把虾头不要了，给它揪了吧，冷冻的不那么好。然后记得给我开后背哈，不是给我开后背，是给他开后背。给你捶个背中。然后把这个也收拾了啊，交给你了哈，老师。不用管了。好嘞，我去收拾收拾，一会儿准备上播了啊。好了吧，老师？马上。到点了哈。哎呀，干活都是要好，看的是你呀。别夸张嘛，迷糊。11点半刚刚下播，想预约上米饭的，刚买了一袋大米，咋找着了？满屋找没找着。你见我的大米了没，老伙计？没见。你闺女不想吃松饼吗？给她做松饼。忘了。俺那要吃麻辣香锅，俺闺女要吃松饼，大吧？大。她想吃就大。麻辣香锅配松饼。做去吧。做去吧。吃就大。飞去吧，做去吧。叫你问糊涂了，休息，明天早上做。又快12点了，给孩子们装零食，装到睡觉去。这回学精了，拿筐盒子装的麻酱面筋、虎皮面包、核桃糕、豆腐枣。还得装给他。鸭胗、小肉干、山药薏米红豆餐包。这为一个肉干，最近这两个孩子喜欢这个棒棒猪，这个肉干好吃，这个辣的贼辣，可不能吃，可辣了。吃这个不辣的，这不好带，我寻思咋的带呀？没弄，晚上回来嚼2口，棒硬，就是磨牙味的。拿这个保鲜袋，拿这个装吧。做题做累了，或者是困了，嚼吧，或者是管理身材的馋了，都可以吃。拿这些就行了。90%猪里脊肉，配料表也很干净。一定不要轻易尝试这个辣的，这个可辣了。吃去吧，关灯睡觉，晚安。早上好，准备做早饭。先来烧一锅水，等一下烫菜。打开一包红烧鱼丸，最后烫8袋和虾。这一盆子可不少啊！你想吃松饼，接着做松饼。这次不和里边的倒出来，再来一包。打上2个鸡蛋，倒100毫升纯牛奶，就差不多半瓶。搅啊搅，搅到这种没有干面疙瘩的稀糊状，可以啦。先搁这醒着。这个辣椒不辣，光是香。葱蒜洋葱，爆香以后放上2勺子干果酱，给它炒匀入味就可以了，其他任何食材都不需要放了。这干果酱是有咸味的，如果口重的话就多放点，口轻的话就少放点。来点熟芝麻，再来一层葱花。哎呦，一锅，完了出来了。这一锅在饭店里能卖多少？漂亮吧？还便宜，还好吃，还方便，还简单。提成了个妮儿。2个真的都不要。真的要猪肺的，猴子不要。猴子没有猪的待遇好，那不中，猪被压着了。快去，你要的干锅菜，快点，换一个锅，不用倒油，直接倒上，起来密集的泡泡了，来吧，看一下底下，定紧了就可以了，翻过来，漂亮吧？一定要小火慢慢的煎哈，这一个小饼就好了，出锅，
第二个稍微大一点，哎，又好了。1、2、3，过来，大大小小的做了5个，用那个老酸奶抹上一层，放上草莓，地基的大方往外，哎，第2层酸奶，再来一层。这个放不上了，就这吧，不好看，凑合事儿吧。哎呀，好丑的草莓松明塔，就这么地吧，好孩子不哭的。好了，端豆吃饭。温水里冲上2杯豆浆，一定要用温水冲豆浆哈。我的个天，做稍微麻烦一点的饭就来不及到点了。辣白来了，你吃的辣白瓜？辣椒光香不辣。吃你的松明，看你要的松明，小乖乖。是不是缺一碗米饭这了？晚上咋找大米咋找不着了，我的哥哥。哎，多吃菜哈，这菜也不咸。大米叫我藏起来了，买那一袋大米呢，咋没找着？叫我藏起来了。这个老父亲忙的也不轻啊。哎呀，他来不及了，得串串的，还有鱼丸的，鱼丸也串上来。拜。吃的也不少，松明还有一个最大的，一个烧半锅。你说这个大米哪去了？这我光找了，你在那个直播我都开始找，满屋里找都没找着。一会儿我给你找去，一会儿我给你拿回去。哎呀，我给你泡个方便面去吧。那行，平常吃不完。来，给你加点辣的。这是你喜欢的，可辣了。哎，可辣了，我都不敢吃。我给他俩装了的，我光寻思了咋整拿？哎，用保鲜袋。就给他揪揪多好。别提。哪个不开吃哪个。人家吃东西的吃不入天不得劲，我这做饭的做不入天也不得劲。这不挺好的吗？你不仅想吃松明，你还想吃麻辣香锅，还有我再吃这。那我的白开水干一杯。亏得吃了费脚气，亏得真不干眼了，累了个牙疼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好吃。